你开始了吗？我开始了，已经开始了。你讲就好了。这个今天现在1月17号晚上11点，刚给徐老师染了一个红头发，我染一半，徐老师自己染了一半。就是因为明天我们要去印度尼西亚玩，巴厘岛和科莫多岛。这是我和徐老师认识以来第一次一起出去这么远的地方玩，好开心啊！然后呢，现在两个人心情，我个人心情吧比较期待，然后也比较忐忑，期待在就和徐老师以前没有这样的体验，然后跟其他女生也没有这样去外边玩这么久，或者是都去陌生的地方，就第一次和一个女生去一个都是对两个人来说都是陌生的地方，而且还有科莫多岛这种地方，然后而且很原始，所以对旅程期待，也对于两个人之间会产生什么样的交流也比较有期待。然后忐忑就在于旅程有很多未知的地方，然后可能出现摩擦、矛盾或者是一些不可预测的事情。但是我矛盾会应该怎么样解决呢？如果发生矛盾的话，那基本上都是我先认错。基本上这从来没见徐老师主动认过错，虽然有时候还是徐老师自己耍小脾气，但是他也没有主动认过错，所以一般还是这个男人嘛，要有点胸怀，是吧？你很委屈吗？不委屈，和徐老师在一起，有委屈也得往肚子里边咽。然后徐老师一会儿要去洗下头发，看一看我们两个这忙活一晚上，从晚上7点忙到现在11点，对，从天亮忙到天黑的成果，但是我们今天晚上就做这一件事的成果，然后就看徐老师染的红头发怎么样，搭不搭配。好，那就期待明天的视频了。如果我明天还没有分手的话，明天还会有视频的。一间房间，一张床铺，一个座位，一面镜子贴着贴纸，镜面快要破碎，一切静止，只有时间在偷偷作祟。心里的冬季，我需要一件东西。他说啊，那个什么，今天没分手，今天我们还比较顺利的来到机场，但是路上很顺利，唯一的一小不顺利的话就是徐老师他忘带学生签证了，只有我一个人带学生签证了，然后徐老师可能就回不来了。这忘带学生签证怎么回事啊？徐老师已经今天本来打扮的这么漂亮，头发也染得很成功，昨天这个，然后穿的也非常好看，刚刚还帮我挑一双拖鞋，然后我很喜欢的，结果徐老师这样要留在巴厘岛了，这没想到啊，没想到，对，投入到养育海龟事业。然后这今天一会儿我们现在等飞机，一会儿晚上6点就到巴厘岛了。我们今天住在海边，晚上应该会去海边逛一逛，然后现在再等一会儿就该起飞了，然后希望徐老师能够回来吧，希望徐老师还能回来。不愿再问错对，麻木了反应，我早已习惯坐在一人的房间，冰冷的床边，任凭怎么做也只能坐幸福的旁边。Oh my God， 忘不了 She told me， 有一天我会飞上天空，就像波音747。徐老师，徐老师心情怎么样？成功，我们两个蒙混过关。蒙混过关，一个没登记，一个没学生签证，旅途坎坷，可算到了。我们现在晚上到了住的酒店，然后已经到了，然后徐老师现在有点饿的有点生气了。饥饿的女人一般都非常生气。被你惹的。我怎么惹你了？然后明天我们要换个房型。徐老师还是在晚上好看，白天也还挺好看，晚上更好看。你走错了吧？走错了吧？然后看一下徐老师的大长腿。我们现在要去吃晚饭了，虽然是很晚的晚饭，但也得吃。不然徐老师该发飙了。采访你，今天第一晚吃了晚饭，然后我不知道为什么我又惹徐老师生气了，然后徐老师全程一直保持这个姿势，双手抱臂。徐老师现在已经完全不理我了，徐老师表情
发现小船，有一个目光呆滞，然后徐老师现在在研究明天的我们要去哪儿，我们的攻略，也不一定是和我去，也可能是我自己一个人去，也可能是徐老师自己一个人去。然后究竟明天还能不能在一起活动，明天再说吧。今晚徐老师让我住在沙滩上面。巴厘岛的第一个早晨。我看一下吗？这是我们租的车，然后这是司机，然后徐老师今天的打扮。我们在路上，大概从这里到海神庙大概要1个小时。今天不是很堵车，星期日，然后一会儿到了海神庙景色应该很壮。海神庙景区，然后我和徐老师一人买了个帽子，这是徐老师帽子，然后我的帽子可能有点傻，我为了遮下阳光。这个是海神庙，进去就是海神庙入口。这就是传说中的海神庙了，然后庙上不去，这门口有人把着门，不让进庙。凡夫俗子不能进庙。看看徐老师玩水，玩个水什么？有点少女的感觉什么？啊？徐老师给人拍照，号为人师摄影师，给这一个小哥拍照。刚刚这个小哥帮我拍照，现在徐老师帮他拍照，然后我来负责记录一下周边的地理地貌。我徐老师远。海神庙回来了。现在我们出来找饭吃，巴厘岛中午太热了，然后非常热，已经中午2点20了，去吃烤排骨。昨晚还惹徐老师不高兴了，徐老师没吃开心，今天补偿一顿。餐厅来了。这是很好喝的啤酒果汁。吃了。怎么样？下面你要特别说。然后我们今天中午吃完午饭了，现在要去乌鲁瓦都。春英广场是不是？对。然后我们在落日的时分到了这个库尔瓦，怎么念来着？这个库尔瓦。然后徐老师已经穿上了这个，我也穿上了这个，这叫什么来忘记了，这个学名，乌尔瓦图寺庙里面。然后这是一会儿要看表演的地方。这个猴子感觉岁数大了，行动比较迟缓。刚看了以物换物，拿水果换太阳镜。这猴子会做生意啊！徐老师要换我手机上就行，我手机里秘密太多了，看不了。寻找每一种疯狂的灵魂，为他们创造一片完美土壤，为每个他们种下心脏，等待着自然生长，就放任他们占据夜空，
追每一个城市的睡梦，繁星沉睡，宁静黝黑的空。第二天的早上，然后徐老师还在西安刷牙。我们今天准备去冲浪，然后一会儿可能租一个摩托车到处逛一逛，下午去冲浪。今天上午阳光还不错。主要是比较害羞。主要是今天有点好看，有点美。主要是把头发扎完了也，扎完了也挺比扎前好看。非常喜欢徐老师把头发梳上去，小丸子头。然后徐老师现在非常的美丽，非常的漂亮。我们现在徒步往外面走一走。这都是我们的想象。徐老师今天有什么感想？冲浪是，对，徐老师非常热血冲浪。我们下午就要冲浪，对，冲浪去。来租车的杨老师。好，那就快，还有快点。我有点想出车。就放任他们占据夜空，点缀每一个城市的水有点小啊，车。我看俩后车镜。还行，主要是带徐老师，我也看到了场面。徐老师，我的唯一的服务宗旨就是徐老师满意，然后什么都跟着徐老师走，让徐老师开心，我就可以了。我们中午吃了海鲜饭店。诶，看到人徐老师。有午餐 ，catch of the fish， 对吧 Catch of the day。 ？of the day， 那是龙虾。这是杨老师的饮料，很浮夸，很适合他。我本人。当地的葡萄酒和 mix 的果汁。跟杨老师碰个杯。然后徐老师的天赋之一就是选餐馆从来不会选错，太强了，我非常佩服。然后下午我们会去冲浪，冲完浪以后，今天晚上有徐老师期待已久的 SPA， 我们终于订到了徐老师非常心水的一个 SPA 店，下午和晚上都非常的值得一去。杨老师要冲浪有什么想法吗？晒的话，我就希望一会儿能冲起来舒服。会啊，你看这浪很大。今天人不少，今天冲浪这边冲浪人还挺多的。Yeah, we're ready. 徐老师刚刚被冲浪冲得有点不太开心，现在，然后也不理我了。徐老师，瑞姐，瑞姐不开心了，不理人了，现在就。徐老师不开心，生我气了，不让我拍了。本来我眼镜也不抽，还要藏起来。这是寄居蟹，要把自己藏在它壳里面。还有一条沙滩的狗。西瓜还有喝的，然后徐老师提的是毛丹，还有酸奶，以及椰子片，还有几颗山竹。徐老师想吃山竹了。然后太阳打到徐老师红头发上还比较好看。然后我依旧的帅气。我在此就不上镜了，怕把大家帅到。拍到了。司机解一下裤子。走吧，我们已经有点迟了。杨老师第一次做 SPA。真的第一次做。徐老师给我点了强度按摩。杨老师在紧张的查，他给我点了一个强度按摩。肚子露出来。挡住徐老师的小肚子。没有小肚子。肉。这块是螃蟹肉，这块是龙虾肉，这块是啤酒，这块是烤肋排。烤肋排，烤猪排骨。你才是烤猪排。
这是给试一下香。算了，没选了，我闻不出来味。生吃8一岛肥皂。你应该知道，我这么帅的只会出现在动漫。要想明白你是不是我标准的共犯。我知道要走的路上不要动了，但你放心去的场景前所未有的梦幻。这个是人参果。印度尼西亚人参吃完了以后，男性我就什么功效就不用我说了，然后女性什么功效各位观众自己脑补吧。我先吃为敬。感觉来了，这是我们按摩的SPA的房间，然后你看，牛奶、橄榄油、黄瓜、orange、橘子，没有泡，感觉像在做菜一样。我们就是做菜的主食。黄花面膜教程。首先就是从你的浴缸里随便捧一束黄瓜出来，就像我一样的，非常随意。然后呢，就开往脸上贴，听说这样对皮肤非常反应，我不知道有没有效果。反正究竟我是从谁那里学的呢？就是我的妈妈，我的老师。很掉。我觉得我皮肤可能现在非常老要大概是不是也像我一样，皮肤干干嫩嫩的？我的脸太黄了，贴不上。好，这期节目就做到这里。还有捧场的。这还是在我没有做美容 SPA 的情况下，我这要做的美容 SPA 有多吓人？真的变成了故意的。今天徐老师带我精致一天。徐老师很满意的做完 SPA，然后我们现在要开车去附近兜一兜转一转，晚上9点，然后我们要开车去了。哎，这我的脸怎么这样的？身上4个印，像偶像致个敬，怎么随怎么来，被看作是个性，直到被勒令退学时才弄清我的特性，做出生就不会遵循某种设定。徐老师本来说今天晚上不吃晚饭，然后看到龙虾眼睛都直了。看到75块钱那种，眼睛直了，然后我们点了2只，现在晚上11点了，我们俩吃完就回去睡觉了。然后就今天早上胃口很好。今天吃的比较多。然后是要去冲浪了。今天是我们第2次冲浪，在大理岛，水很暖。心情怎么样？玩的怎么样？心情还可以，就是耳朵进水，肩膀都晒红了。哎，我看他们很多人都这样的。Hello。嗨。我马上就要离开这个酒店，然后下午出发去科莫多。酒店最后一天，最后一会儿就该退房了，然后我们在泳池泡一泡。这是我们的房间。飞往科莫多岛了，拉班巴礁。